Hello， 大家早安！今天呢是端午连假的第一天。你们知道现在时间才几点吗？现在才6点多。我好久没有这么早起床，准备好了，简直就要累昏了。我们要去宜兰玩3天2夜，会去哪里玩？有什么漂亮的地方再跟大家分享哦。拜拜，待会见。现在我们在城堡博朗咖啡馆，这里风景超好的。我们刚刚呢去猫的生活提案，是一间猫的咖啡厅，然后里面超多只猫的，可是它们全部都在睡觉，我超期待的，结果没有跟一只猫玩到，就是只能摸它们啊，然后我超怕它们咬我的，但是很开心，耶！大家早安，今天呢是宜兰之旅的第2天，今天也超早起床，现在才6点半，我们等一下呢要出发去爬山，待会见。我们现在呢在太平山，我们塞车塞了超久，终于到了。一开始塞车的时候呢，我以为是有那个出车祸什么的，就是因为售票跟量体温，就大家卡了超久，应该有1个小时吧。嗨，我的舅舅，嘿嘿嘿，我舅舅，嗨。的时候天气突然变得不好了，下大雨，然后整个山里面都是雾，而且很冷。Hello， 大家下午好。我刚刚呢
从太平山回来宜兰住的地方了。然后我们刚刚中间还去吃3星葱饼，超好吃的。可是我舅舅加辣，然后我辣到快崩溃了。而且我们就是下午的时候啊，太平山那边下超大雨 ，Oh my gosh！ 然后我们整身都湿掉，然后我刚才在追袜子，不然不能出门。现在时间呢是8点半，我刚吃好我弟弟做给我的爱心早餐。今天呢终于可以睡比较晚了，还不知道今天会去哪里玩哎。如果有去什么景点的话，再跟大家分享。待会见，拜拜。Hello， 大家，我们现在呢来宜兰酒厂，我没有来过这边呢。